这时，咱要来强读上帝的话。今日的上帝话有记载伫个两个所在。第一个所在是哥林多前书13章第7节，爱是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仰望，凡事忍耐。第二位的圣经是记载伫马太福音第5章第10节到第12节。为伊受迫害的人有福，因为天国是因的。人若因为我的缘故辱骂恁、迫害恁，而且假造逐项的歹话来诽谤恁，恁就有福气了。恁应该欢喜快乐，因为恁伫天顶的报赏是大的。在伫恁以前的先知，因也捌安尼迫害。这时，请咱咱的主任牧师、蔡主任牧师，伊要带来上帝的话，对上帝的信息是《爱的真谛》第21讲，爱是凡事忍耐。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今日要继续来分享《爱的真谛》的系列，中间的一讲就是凡事忍耐。要领受上帝话，进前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知你的话语是活泼有气力，会当调整更新激励阮的生命。主，阮只是何等大福气，会当伫你的施恩宝座前领受你的话。恳求主你帮助阮，互阮有属天的智慧，会当明白你的话语。也搁一遍帮助阮。会当将你的话实践出来，来荣光你，来祝福人。主，阮这时静静听候，求你帮助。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咱伫拄开始这系列的讲题进程，一开始的时阵，咱要分享过一个主题，就是听是恒久忍耐，爱是恒久忍耐。其实台语叫做听是够宽容。这是头前迄个忍耐是出自哥林多前书13章的第4节。迄个时阵，咱有讲过，忍耐有两种。一种就是头前讲的迄种忍耐，希腊文是叫做马克苏米亚。这种忍耐，台语翻译做宽容。这个字的意思就是讲，一个人经过真长的时间。了较生气，意思讲，当一个人伊受到真强烈的攻击，别人来刺激，但是伊的心中依然有迄个平静安稳的灵，伊无快快生气。总是虽然有能力通报仇，但是伊选择无要攻击对方。简单来讲，这个马克思米亚这个忍耐，就是对人的忍耐。对攻击伊的人会忍耐，但是咱今仔讲这个忍耐希腊文叫做呼婆摩内这个忍耐台语汉语本翻译做吞忍。这忍耐甲头前迄个忍耐是无共款，伊是对环境还是讲对情绪的忍耐。那所以保罗为什么头前讲迄个对人的忍耐了，后面爱讲这个？对情绪、对环境的忍耐，因为当时哥林多教会的信徒面对迄个时阵的时势，有真大的挑战。伫教会内有真大的问题，外在的环境嘛无真好势，所以保罗爱因伫即款的环境下面爱坚持、爱忍耐。主要原因是因为即款的忍耐会当遵照即款的愿望，互因会当经历即款。无好不利的环境甲情绪，会当坚持到落尾。所以保罗讲爱凡事忍耐。讲到这个对情绪环境的忍耐，互咱会去想到耶稣基督伫山上宝训中间有讲一项福气，这是咱一般来讲是8福8福，但是其实你若详细来算是9福。
但是你若个详细来研究，其实是七福啊，吼。无论咱那是最后一个福气。耶稣伫这三重宝训中间，马太第5章10到12节安尼讲为着义受迫害人有福气，因为天国是因的吼。为着义受迫害，意思是讲为着实行上帝的旨意、上帝的心意，受着迫害、受着困毒的，因有福气，因为天国是因的。人若因为我的缘故，谄媚恁、迫害恁，佮捏造逐样的歹话诽谤恁，恁就有福气，应当欢喜快乐，因为恁伫天顶的赏赐是大的。所以这款伫外在环境被迫害环境无好势来迫害咱是有福气的，因为上帝要赏赐咱大的赏赐。而且为着义来受困毒、受迫害，就是讲为着实行上帝的旨意来受到困毒甲迫害。耶稣基督讲这话是对伊的门徒所讲的，因为耶稣基督爱伊的门徒清楚，因将来为着听上帝的缘故去宣扬上帝国的信息的时阵，一定会拄到真侪困难甲挑战，甚至有迫害咧听候因。但是面对这的艰难、困苦甲挑战，需要忍耐。检查伫现代，也有真侪人因为听上帝、实践上帝的话语、实践上帝交代咱的使命，会拄到困难甲困毒。但是咱伫这个患难困苦中间，有缘爱忍耐，毋通因为困苦的缘故来离开上帝的心意，反倒当咱来坚持忍耐到落尾，就当迎接上帝要赏赐咱的迄款的福气。有一寡人有对信仰有一个误解，就是掠做讲信耶稣了，哇，一切拢真美好。那亲像迄个童话故事内底所讲的，生活就是无烦无恼，所有的痛苦试炼拢离开咱，然后一切风平浪静，拢一切拢顺心如意。其实这是对信仰的误解，对平安明白无清楚。咱的信仰绝对袂当保证咱袂搁遭受到困苦，但是咱的信仰会带来一种力量。当咱咧面对这艰难困苦的时阵，会当超越伊。所以信主的人有缘的受到迫害，甚至受到试炼，甚至比一般无信仰的人遭遇到更较济的试炼甲艰苦。为什么安尼？因为咱来明白有一种对敌上帝的力量，就是魔鬼撒旦的力量。撒旦伊原本的意思就是讲控告的人，也是讲试探的人。当上帝伫咱生命中间感动咱要服侍上帝，要甲上帝亲近，撒旦就是咧做破坏工作。所以咱来明白安尼。所以有时阵咱真热心要服侍，但是咱总是会拄到一寡困境来临的时阵，咱毋通惊吓。因为使徒保罗嘛安尼讲，伊讲既然立志伫基督耶稣内底敬虔过日的，也爱受迫害。因为伫即个黑暗的时代要坚持真理，要行上帝爱咱行的心意，有时嘛会拄到真大的困难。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如果你有时会受到困难，会受到攻击，那毋是因为家己白目的缘故，有的人是白目所以去遭受到困难咱来做一个反省咱若毋是因为家己违背上帝的心意，受到这困毒，咱心中爱喜乐，因为咱就是对这魔鬼的国度有威胁性，所以伊就要阻挡你，要攻击你。所以咱要进入这个为义受迫害的福气进程，牧师有2项提醒，互咱爱有一个了解无咱会误解这款的信仰第一项就是咱要清楚，毋是所有的迫害拢是为着义来受的。因为有一寡人其实伊会拄着艰难困苦，是因为家己，我拄则讲家己白目嘛无遵守上帝的教训嘛，得罪上帝所以自然而然咱就陷入迄个困苦艰难的中间所以咱拄着困苦艰难的时候，咱来做一个判断，咱来做一个反省，了解讲咱今仔拄着这个困境，是因为咱做毋对，得罪上帝，
就是真正为着义来迫害，毋是所有的迫害拢是来自实行上帝的心意。这咱来清楚。第二项，咱嘛爱了解。虽然主耶稣基督英文讲为着义受迫害的人有福气，你毋通讲我为着要得到即款的福气所以我就去招人来我迫害咱特别爱注意这点主的门徒伫咱讲做耶稣基督的门徒，咱特别爱谨慎咱的行为无论伫任何情况下面，拢尽量毋通甲别人发生冲突，特别甲未信主的厝内底人的关系顶面。咱中间可能有一寡人，毋是全家拢是信主的，可能厝内底尔你家一人信主的，你特别爱谨慎你的行为，毋通尽量莫甲未信主的厝内底人发生冲突啦。因为咱主要的目的是要将福音真理传福音嘛，咱毋通因为无智慧错误的行为，反倒引起困扰。毋通厝内底人咧服侍神明的时阵，咧拜拜的时阵，你边仔伫咧讲消遣的话，讲恁拜这假神啦，你拜有哪无路用啦，其实是咱去传福音的时阵，拄着人就讲你有罪你若无信耶稣，你会足惨的讲这话就是刺激，就是引起迄个冲突嘛。所以毋通家己为家己招来即款的迫害，咱爱有智慧咱求上帝互咱属灵的智慧，咱主要是要将福音传出去。毋是要甲人发生冲突，所以咱爱有这两点的明白。接下来牧师要甲大家分享，为着实行上帝受迫害的福分伫倒位。牧师要甲大家分享三个赞处，这三个赞处拢甲咱本身有关系，所以咱爱静静好好来领受。第一项，咱来明白就是讲，咱若凡事忍耐，咱虽然伫困境中间、受困住的中间，咱忍耐落来，咱会通得到一个利益，就是对家己的灵性的忠诚有利益。牧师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如果你若今仔日有人写一张批互你，甲你讲某咪人你的代志大条你会拄着足大的灾难但是你会因为安尼大喜乐。你就感觉讲，哇！写批这个人够有问题。我看老讲安尼，讲我会拄着足大的代志我会拄着足大的灾难，但是我该因为这困难来大喜乐。你若写到这个批，你会感觉安怎？但实际上咱若看雅各书雅各书第一章一开始，伊就对受批的人安尼讲兄弟姊妹恁遭遇着各样的试炼。应该是认为通庆祝的，通欢喜的。就是亲像安尼，伊写一张批互遮的兄弟姊妹讲，恁拄着大的试炼，应该是通欢喜的。伫人生的路途中间，咱侪少拢会拄着困难甲试炼。这困难甲试炼会攻击咱的性命。有时阵，咱若拄着这困难艰苦的代志，咱若因为伊的打击。咱就失败落去，按这个困难艰苦的代志，真正是救助的代志。但是有时阵咱拄着一寡困难的代志，咱的态度无共款，有可能这困难的代志真做咱生命的祝福。所以这个咱用什么款的眼光看，有真大的关系。所以对迫害忍耐，会当有一个祝福，就是帮助咱伫灵性顶面忠进。亲像伊继续所讲的，伊讲因为知影恁的信心经过考验，就产生忍耐，恁忍耐到底，才会当达到十全十美，无任何欠缺。意思是讲，上帝通过咱生命中间这些试炼困境，帮助咱磨练咱，互咱会当不断进步，到十全十美，上帝所欢喜的状况，就是讲。上帝若温存迫害临到咱，的确，咱会让看作是对咱信心的一个操练，为着互咱的品格更加进步，互咱的灵命会当加强，互咱将来会当互上帝重用。这咱爱真清楚这点。我捌看过一本册，这本册作者讲到讲，有一遍伊去参加一个座谈会，
邀请一个牧师来甲因分享。分享的题目就是讲，什么会当互咱的信用进步？大家拢期待讲可能这牧师会讲灵修、祈祷等等这，当然这拢是真重要。但是这牧师伊主要的分享只有一个主题，就是什么会当互咱的信用进步？就是困难。困难会当互咱信用进步。困难互咱明白咱家己是有限的，互咱袂骄傲。互咱会当甘心、专心、专意去倚靠上帝。其实我甲真侪熟龄的前辈拢分享过，差不多每一个人拢一再见证，伫人生中间的患难中间，更加会当经历上帝。特别是拄到咱家己能力无法度解决的代志，你家己无法度解决，所以只好专心仰望上帝的恩典。咱的感受会哪来哪深？原来上帝恩典遐尼大。所以困境将咱带到上帝面前，将咱的困境交给上帝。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看见到耶稣基督安尼祝福咱，伊讲为着伊受迫害的人有福气，为着实行上帝心意的人有福气，因为天国是伊的。咱透过安尼，咱会甲上帝得较亲近，应当欢喜快乐，因为恁伫天顶的赏赐是大的。恁以前的先知。人也是安尼迫害伊，所以当咱拄着患难困苦的时阵，咱存着一种感谢的心。这个试炼、这个困难，是免将咱重新带到上帝面前，去领受上帝所赏赐的恩典。然后咱存着这款美好的愿望。虽然伫世间咱会拄着真侪艰难困苦，但是当主耶稣过来迄一天，就是咱上界荣耀的时刻。所以困难会当帮助咱伫信仰顶面更较忠实，这是第一个祝福。第二项祝福是安尼：当咱拄到困难，咱忍耐到底的时，咱会记着，咱会当对别人带来一个祝福，就是对别人信心的激励有利益。为什么会安尼讲呢？咱来看这段经文伫哥林多后书第1章第30到第4节，安尼讲咱来感谢咱的主耶稣基督的父上帝，意思讲咱来感谢上帝，伊是主爱的天父，也是一切安慰的来源。伫咱逐种的患难中间，伊安慰咱，互咱会当用伊所赏赐互咱的安慰，去安慰遭受到逐种患难的人。亲爱的姊妹，这中间有一个真重要的信息，就是当咱忍受各样的患难困苦的时阵，咱得到上帝的安慰，得到上帝的帮助，咱的信仰更加进步的过程中间，有这款的经验，会当成做别人足大的祝福，因为咱会当将这款的经验分享给别人，带给人真大的激励，特别伫信心的激励顶面有真大的利益。咱生命中间有这款的经历，如果咱能用咱的经历去帮助别人，会带给别人真大的祝福。前几天牧师娘老讲讲伊去病院看病伊咧刷健保卡的时阵人来通知讲伊的迄个重大伤病的条件向取消我真感谢上帝因为我相信在座一寡人知影，阮牧师娘过去捌破病，就是生这乳癌伊伫5年前无意中发现讲家己得到这乳癌原本底阮去病院检查，医生判断讲可能是这个原位癌就是讲上界轻的这个癌症就要接受一个手术，得当治疗完整结果手术了后发现讲代志毋是遐尼简单是医生判断是第2期啦所以这个做第2遍的手术，就是摕淋巴起来检验看到有问题接煞医生就讲咱原来做一个牧师娘爱做一个完整的治疗，就是爱先化疗，然后爱做标靶治疗，然后搁爱做放射线的治疗搁爱食这荷尔蒙的药所有阮会当做的拢爱做一遍
其实伫即个过程中间吼，阮的心实在是起起落落啦吼。头起若阵真简单的当处理，后来讲佫变做较严重，然后佫知影讲爱经历真长的过程。但是即个过程中间吼，阮今仔日看起来吼，特别是迄个宣布迄个重大伤病的资格已经取消了，阮就真感谢上帝吼。因为即个过程中间，阮实在是。对阮的家庭来讲是真艰难困苦的一段时间，因为迄阵我伫南部的教会咧牧会，教会咧建堂，佫有真侪信徒需要牧养，然后佫厝内底佫发生即款的代志，对阮的压力是真大。但是今仔日阮来看，即个过程确实是上帝对阮信心的一个磨练，是为着要提升我甲牧师娘以及全家的信心。对我来讲，吼，信心是啥物？信心是当你看到上界心爱的人咧受苦的时，你发觉你家己完全无能为力，你也会当自行去看上帝伫即个中间的稳定，这叫信心嘛。有真侪人吼，甲我有相款的体验，毋是家己破病，家己破病讲，我常常咧想讲。我若家己破病吼，我家己体力较好，会当面对即款的困难。阮牧师娘竟然破病是伫伊身上，吼！我嘛捌甲大家来分享过。我迄阵我拢甲牧师娘讲，牧师娘靠袂得吼，即个病是破伫我的身躯顶，吼！牧师娘我讲300啦，查甫人要着即个病较少啦，吼。但是。大家爱明白讲，其实这对阮来讲是一个真特别的经历，但是迄个过程是真艰苦，但总是今仔日看起来实在是一个稳定。因为我伫迄段时间中间，我看见阮2个囡仔的成长，我有几啊遍暗时等伊到厝里，看到因2个人就是跪咧咧替因妈妈咧祈祷，看2个人比阮较有信心。我大汉查某囝，伊个过去迄头毛留真长吼，足保守伊个头毛。有一天，转来人讲爸爸妈妈，学校老师咧鼓励阮讲吼，会当将头毛吼关吼，迄个癌症吼，咱这癌症化疗的人吼，头毛会落去吼，关头毛做假头毛，互因治吼。所以吼，伊讲妈妈，你带我带我去保养一下头毛吼，我要带我这头毛关出来。到尾伊就来头毛夹好底，把伊个头毛管出来。看见阮细汉囡仔、细汉查某囝，嘛是真认真咧替因妈妈祈祷。特别是伫阮整个家庭过程中间吼，我嘛带互真侪人祝福，因为迄个当时阵有真侪甲阮牧师娘拄着相款的病症的人，因为听讲阮牧师娘真喜乐的态度去面对即款的病症吼。所以，拢介绍来到富强教会，甲阮牧师娘认捌，透过牧师娘甲伊分享，安定因的心，做伙共同去面对即款人生的困境。亲爱兄弟姊妹，上帝伫咱的人生中间会安排真侪叫做信心的路程啊，互咱操练更较纯粹的信心，互咱让坚定咱的心志，一世人跟对上帝，而且用咱生命的见证来祝福其他的人。这就是凡事忍耐所带来的利益，单单家己伫人生顶面当进步，也会当带互别人祝福。佫毋简单安尼，佫带下第3项真大的祝福，就是对伫上帝国度的扩展有利益，撇开对着上帝的圣工的发展有利益。咱对教会发展的过程中间，咱会当发现这件代志。比如讲，咱看见这段经文，这是保罗伫罗马的家国中间写批互腓立比教会的这同工甲信徒，伊讲兄弟啊，我愿意恁知影我所做有的事。伊所做有的事是啥货？伊去用掠去关伫罗马的家国内底。伊讲我所做有的事是互福音更加兴旺。为什么安尼？咱知影去用关伫家国吼，是一件无好的代志。但是保罗看做是一件祝福啊，
为什么？牧师过去捌甲大家讲过，当时阵是讲保罗爱去先去租伫罗马租一间厝，然后罗马政府较派定期去派人，派这士兵来顾即个保罗。啊，保罗迄个时阵吼，人讲伊讲，抵到我所受的捆锁吼，就是讲伊手有绑一条铁链，啊，手绑伫伊的手中，啊，另外一手绑伫一个士兵的手中，吼，啊，这士兵就是不断的换嘛，吼，轮班。伊讲吼，伊心肝可能安尼想讲，我普通人传福音吼，人会走去，啊，即摆伊甲我绑掉，看伊明走，吼，啊，佮换无共款的人。来一个，我就来传福音，我就来传一遍福音。啊，佮换一个来，我佮来传一遍福音。所以啊啦，伫御营全军的所有的军营，佮其余的人中间，拢已经显明是为基督的缘故。所以我才会关伫遮。所以伊对人咧传福音的过程中间，这人拢爱静静听，而且因拢相信保罗今仔日的国家是因为基督的缘故。所以保罗伫遐做见证。伊即款的见证吼，毋是干那影响到遮咧故意的平安尔。讲伫主内兄弟，济济因为我所受的这捆锁，就坚信不疑，愈发放胆传上帝的道，无任何惊吓。因为迄个时阵要传福音吼，是爱受真大的迫害。但是因看去保罗遐尼勇敢，互关伫家牢中间幽暗的见证，所以所有的兄弟姊妹。教会中间的兄弟姊妹，大家都放胆去传扬上帝的道，无任何惊吓。福音就因为安尼传出去，福音因为一个人会受苦，福音遍传出去。咱伫使徒行传中间嘛看到即款的实例啊。当司提反顺道了，耶路撒冷的教会受到真大的迫害。别人看这迫害是真无好啊，但总是因为这个迫害，所以福音。顺着这迫害，因四散到逐位去，就将福音带到迄个所在，去祝福迄个所在的人。所以，亲爱兄弟姊妹，毋干那使徒时代是安怎，历代以来拢嘛是安尼。伫罗马帝国，捌用迫害基督徒200-300冬，用各种方法残酷杀害真侪这信徒。但是愈迫害，教会愈兴旺，信徒愈受杀害。哪来哪增加？看起着因即群初代教会信徒安怎伫困境的中间去见证上帝恩典，较赢遮的。亲爱兄弟姊妹，咱今仔日踮伫台湾即个所在，咱差不多袂因为传福音受到亲像早期的教会遐尼大的迫害，但是咱敢毋是应该更加有忍耐的心。咱去人传福音，有时会受人拒绝，有时爱用真侪方式、真侪智慧，牺牲咱本身的时间、金钱，但总是这牺牲是有价值的。因为咱做这牺牲，咱会亲目睭看去上帝的国度，就扩展出去，带互别人祝福。望每一个人拢会当参与伫上帝国的扩展。咱做淡薄仔牺牲，上帝国。就不断扩展出去，愿上帝亲自帮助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你透过今仔日你的话语帮助阮明白，伫阮的人生中间拄着艰难困苦，你得教阮三甲地地，互阮超越过即款的艰难困苦，而且透过这困苦试炼，帮助阮的灵性不断进步。也帮助阮透过阮超越过这困难的见证，去祝福其他的人，也互上帝国度不断扩展出去。求主赐福保守看顾在座所有的兄弟姊妹，阮用刚毅的心志，为了福音的缘故，阮凡事忍耐来荣光上帝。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